想不到10年前的机器现在还那么好用。大家好，我是炮长，应粉丝约稿想看一期 Zoom H6 的教程视频，那就录一期吧，付费就免了，让我赚点流量就好。H6 是老录音机了，但是真的很好用。这期视频我介绍下它的操作界面、功能使用，我只能站在视频录音角度给大家介绍，毕竟我是做视频的，一些专业的音频制作功能我不一定了解的很深。我们先从通电开始，你可以使用4节5号电池供电，外出录音我们都这么干。很多人不知道的是，它还支持 USB 供电，不装电池也能用，只要在侧面接口连接电源或电脑就行了。我一般是连电脑，因为可以作为声卡使用，这个后面再说。我先把电脑连上，我们拨动电源键保持2秒就会开机。如果你是电池供电，就会直接进入录音模式。现在因为连着电脑，它会让你选择是进入读卡器模式还是进入音频面板，我们叫它声卡模式吧。现在我们啥也不进去，直接按侧边的 menu 键会退出选择状态，自动进入录音模式，就跟我们装电池使用是一样的，只不过供电时 USB 持久力很强。接下来我们在录音模式下会介绍基本操作。首先是硬件方面，这个硬件确实太硬了，如果你用的比较持久，就会感觉黏糊糊的，都盘包浆了，好像是有什么脏东西射上去了一样。外壳橡胶很黏灰，这是个通病。据说新款的外壳换成磨砂的了，就好多了。它标配2个麦克风接头，一个是 XY 指向，一个是 MS 指向。XY 指向针对正前方，你可以握住这根柱状物的根部，用轻柔的手法转动它，注意别太用力。我有一个朋友就是用力过猛，这根器就断掉了。我们可以调节指向范围90度和120度，基本都是正前方收音，适合录制纪录片、采访等人物声音。而 MS 是另外一种立体声制式，你可以简单理解为是360度指向，空间比较全，宽度很大，适合录制环境声音。我们按从上到下，从左往右的顺序看，麦克风顶部有一个滚轮，是用来调节输入电频的。右边是3.5音频输入接口，可以拓展接普通的麦克风做挑杆麦，比如拍微电影时可以独立录音，比较便宜，是我学生时代的解决方案。也可以接无线小蜜蜂的接收器，配合声卡模式，在做多机位项目的时候作为声音输入解决方案。总之拓展性还是挺强的。要注意，插入麦克风后，原先的 XY 2个根器就不会再收音了。下方是4个轮盘，也是控制输入电频的，分别控制机身两侧4个卡农口或6.5输入口的电频，我几乎不用，所以也没有素材给大家展示。它是大3星接口，可以接动圈话筒、电容话筒，甚至各种乐器。中间的 pad 开关我看不懂，是 PAD 吧？我只知道，如果这里有链接标准输入电频是正4 dB 的设备时，要把 pad 开关打到-20 dB。我们来看左侧面，分别是 SD 卡槽、音量控制按键、监听耳机接口。戴监听耳机时，通常音量都会打在90以上，方便听细节。这只是预览音量，并不影响电频本身。右侧面则是选择波轮、menu 菜单按键、USB 接口。底部有2个口，左边是线路输出，右边是遥控器接口，这些都很好理解，我就不赘述了。好，回到正面，中间这一排是音频激活选项，你希望录制哪一条输入轨道，就按一下激活，会显示红灯。L、R 是一组的，我们按任意 L 或 R 都是一起激活或取消，它们代表顶上的拓展麦克风输入，1、2、3、4就代表机身两侧的输入轨道。我们激活 L、R 后，用正常声音喊几句，确保电频不爆音。通常录音原则是宁轻勿响，轻了后可以拉响，爆音了就失真了，拉不回来了。我的习惯是控制电频在-12以下，后期的时候可以做响度统一。我看当年隔壁录音专业的前女友，她录的素材电频控制的更低，都到-20了，后期拉响度工作量还是挺大的其实不是前女友了，但是她要掐时间呀。那测试完电频后，我们直接按录制键录制，开始跑时间码，再按一次停止录制。预览只要按中间的播放键就可以了，傻瓜式操作我就不赘述了。如果你想连接常见的相机，我说的常见是指消费级相机比如 A7、M4、S3、F-3 这种系列，可以使用3.5音频线，从底下的线路输出口接到相机的音频输入口就 OK 了。记得相机里也要做电频测试，确保不爆音。录音就是这样，很简单，我不再说了。接着我们来熟悉菜单设置。H6 只有英文和鬼子化，鬼子化我不太看得懂，我们以英文菜单为演示。按侧面菜单键进入设置，是一个2级菜单，按一下侧边波轮可以进入子菜单，再按菜单键就是退到副菜单。
第一个副菜单相当于资源管理器，里面是你 SD 卡存放的录音文件夹，我们一般都在1号文件夹，这个我们通常不管，都是去电脑上拷贝即可。第二个菜单是输入输出控制 ，Low Cut 是低切，用来消除低频噪音的 ，Comp 和 Limit 是压缩器和限制器啊。作为中华文化的爱好者呢，我的英文发音非常的塑料，但我看得懂，也很自信的念出来。你们要嘲笑就嘲笑好了，虽然我也是留过洋的，但我的浙江普通话的影响力还是太大了。压缩器就是把超过临界值电平的声音压低，限制器是直接把超过临界值的电平做掉了。你按波轮可以针对不同轨道进行配置，但是我都不开的，毕竟我是学影视后期的，不是学录音艺术的，不太懂这个，真有需要也是扔到后期去做。下面的 MS Raw Monitor 摸你的，我也不知道摸谁的，字面意思看是个什么监视器，我也不懂，也没动过这个设置，不管。下一个 Phantom， 这个是幻象电源设置，你可以选择开或关，以及电压数值，主要针对1到4号音轨输入，涉及到幻象电源供电时可以选择。比如我之前介绍过的 FX3 的音频手柄接的卡农口麦克风，通常都是模拟幻象电源供电的。我们来看下一个。Plug-in Power 插入式电源也是给话筒供电的。如果你插在 XY 麦克风边上的拓展话筒是插入式供电的话，需要开启。一般常见的这种麦克风都是插入式的，如果你不开启的话是收不到声音的。相机、电脑这些麦克风接口默认都是自动开启的。我们再看下一个，字面意思是混音监听，我从来没用过，不管。下一个 UV meter 就是 UV 电平表，有点像初中物理实验的那种，看看就好，我从来不用。下一个 Line Out Level。线路输出电平设置就是控制机器底下的线路输出电平的，要反送给其他调音台等设备时可以使用，很好理解，不解释了。最后一个 MS Matrix， 这个念不来了 ，MS 矩阵啊，这是电子声音技术的范围了。XY、MS、AB 这些都是立体声录音制式。我们的粉丝大多数都是视频创作者，对音频领域会比较陌生。你可以简单的把其中的 MS 制式当成是立体声里面的 log 素材或者肉素材，它的宽容度比较高。声音领域叫声音宽度，后期可以自由调整，就和 log 素材后期调色余地很大一样，简单类比啊。而 MS 矩阵功能呢，就是将1到4轨道录制的 MS 立体声转化成普通立体声，就跟把 log 素材还原到709，你就这么类比吧。具体我也不懂，我也是半吊子，大家有兴趣可以网上查资料学习。我的90%的录音姿势都是当年录音系的小姐姐教我的，那个时候年轻啊，白天拍片子啊，晚上学姿势啊。转过来。我们接着看录制菜单，第一个录制格式，通常选 WAV， 采样规格可以高一点，毕竟音频占不了多少空间。我们拍4K 60帧的视频了，我不 care 这个音频采样了。第二个自动录音，你可以设置一个触发电平值，超过这个声音后自动录音，用来抓奸还不错，但我从来不听床。第三个Pre-Rec 预录音，当你按下录制键后，会自动捕获按录制之前的前2秒声音，适合演唱会啊、主持人啊突然说话或者要抓录的时候，当然这样会更加费电了。下面这个 Backup 是备份，开启后你在 SD 卡里就能看到带 BU 的备份文件。最后2个设置是文件名的命名方式和声音标记，我懒得说了，反正就默认吧。接着我们看下一个播放菜单，只有2个选项，第一个是设置当前素材的 AB 点循环播放，第二个是改播放模式、单曲循环之类的，很简单，不多说。下一个 Project 菜单是工程菜单，你可以在这里对录好的声音进行简单处理，比如叠加录音，甚至可以剪一剪、调播放速度等等。反正我从来不用，要处理也是去电脑上后期处理，不多介绍了。下一个 Tool 菜单，工具菜单，有些看起来很厉害，但我从来不用的功能，我也懒得讲了。下一个系统菜单也比较好理解，分别是设置机内日期时间、调节屏幕背光亮度。第3个电源设置呢，如果你用的是碱性电池，选第一个；如果用镍氢充电电池，选第2个。最后2个设置分别是系统版本和恢复出厂设置了，不介绍了。然后就是选择语言、SD 模式啊之类的，我也不介绍了。这些只要你懂英文都能看懂，都是字面意思。其实我不是教你声音操作，我是教你英文哈。最后我们回到了 USB 模式，
那我们开始熟悉一下声卡功能吧。H6 能提供2进2出、6进2出的音频面板功能，很强大。不过我也用不了那么多，我们按波轮进入音频面板模式，出现2个选项，第一个是立体声混音，第二个是多轨混音。第二个我没玩过，我们选第一个，又出现3个选项，第一个就是连接 Win 或者 Mac 系统都通用的，使用 USB 供电。第二个跟第一个一样，区别只是用电池供电。第三个是连接的 iPad 用电池供电。我们进入第一个，此时的电脑会显示连接上一块声卡。为什么叫声卡而不叫麦克风呢？因为 H6 既可以作为麦克风输入，也可以作为扬声器输出。现在的 H6 就是音频面板模式了，它的录制操作跟录音模式是一样的，激活 LR 录制。测试好电频，我们可以在 Final Cut 中打开录音面板，加载 H6 麦克风，直接开始录音。在剪映里也是类似的操作 ，PR 也差不多，都一通百通。当然也可以在 OBS 里加载 H6 输入，可以边录屏边讲解。我录课就是这么录的，以及游戏主播在直播的时候也可以当做话筒来用。好了，这台小小的 H6 二手也就1000出头了，已经是老机器了，但如今还是很能打的。这期视频就介绍到这里了，如果能帮到你就点个赞呗。